大家好，今天是2024年4月23日。我以前曾经做过一期关于超级食物的节目，那有一些人就问我，说你说的超级食物里头水果呢，包括各种各样的浆果，蓝莓啊，草莓啊，那为什么要不推荐吃那种橘子柑或者橙子这些所谓的柑橘类的水果？柑橘类的水果当然是很好的水果了，但是呢，在某一些情况下它也有健康的风险，所以呢，不是说三言两语能够说明白的。这就是为什么我在那期的节目里头没有推荐说柑橘类作为一种超级食物。那么今天呢，我就来具体的讲一讲吃柑橘类的水果的好处和可能的健康的风险。我们说的柑橘类的这个水果，那当然很多了，柑啊、橘子啊、橙子啊、柚子啊、葡萄柚、柠檬、青柠、金桔等等。但是我们现在说的是作为甜食、作为零食来吃的水果，所以像柠檬、青柠那些只是作为调味品的，我们就不去管它了。还有呢，我们说的是经常要吃的水果，所以对于那些吃的很少的柑橘类的水果，像金桔啊、香橼啊这些呢，我们也不去管它了。那么我们平常吃的柑橘类水果啊，它都是来自于两个原始的种，一个呢是原产中国的橘子，另外一个呢是原产东南亚的柚子。其他的柑橘类的水果追根溯源呢，都可以追溯到这两个种，是都是杂交出来的，把橘子跟柚子杂交，结果就产生了橙子，把橙子跟柚子杂交，结果呢就产生了葡萄柚。在美国超市卖的柚子都是葡萄柚 grapefruit， 跟中国卖的柚子不一样，中国卖的柚子基本上就都是原始的柚子。那把橙子跟橘子再杂交呢，就产生了柑。那在市场上，在日常生活中，柑和橘子是经常混在一起说的，蜜橘也叫做蜜柑。而实际上呢，市场上卖的那些橘子很少呢说还是那种最早的最原始的橘子呢，也都是杂交的产物，或多或少呢都含有一点柚子的成分，只不过呢，大部分成分呢是来自于橘子，只有小部分呢来自于柚子，所以呢就把它呢还叫做橘子。那么去了解一下柑橘类的那这些水果的分类呢是很重要的，因为呢它跟我后面要讲的吃柑橘类的水果的健康风险是有很大的关系的。首先呢，我们要知道这柑橘类的水果是很好的水果，在我看来可能是最好的水果了，因为第一呢是一年到头都有的，不像有很多的水果它是有季节性的，这个季节一过了就吃不到了。第二呢，卖的很便宜。第三呢，
容易保存，买一批过来可以放很长时间。第四呢，吃起来方便，哦，不用削皮。有一些人就觉得吃水果削皮太麻烦了，就懒得去吃了，吃柑橘类的水果。特别是吃柑吃橘子容易剥皮的，甚至呢连刀都不用了。那么所以它是很适合于天天吃的一种水果。那吃柑橘类的水果，从营养的角度来看呢，它最大的好处是富含维生素 C。 维生素 C是一种非常重要的维生素，对于维持身体的正常的运转是至关重要的。而且这个维生素 C 是属于那种水溶性的维生素，也就是说它在体内是没法储存的，跟那种脂溶性的维生素不一样。像维生素 D 那是脂溶性的，吃了之后呢，它可以在体内储存下来慢慢的消耗。但是呢，水溶性的维生素是每天都必须要摄入的。但是很多人每天摄入的这个维生素 C 的量是不够的，达不到那个标准。美国做过调查的，大约一半的美国人摄入的维生素 C 的量是没有达到那个推荐的量。那对于中国人来说，可能这个维生素 C 缺乏更严重，因为这个跟中国的饮食习惯有很大的关系了。蔬菜里头有很多的维生素 C 的，这个应该是维生素 C 最重要的一个来源啊。但是呢，这是要生吃才能够保证把蔬菜里头的维生素 C 给利用了。如果煮过了、炒过了，那么蔬菜里头的维生素 C 呢，大部分都会丧失掉。中国人不习惯生吃蔬菜，菜呢都是要炒、要煮，甚至煮得很烂的。所以蔬菜里头的大部分的维生素 C 就都没有被我们利用了。而中国人呢，一般来说水果呢又吃的比较少，所以要补充足够的维生素 C， 那么呢就应该注意要吃水果。但是呢，又不是说所有的水果都富含维生素 C 了。常见的那些水果很多维生素 C 的含量是很低，像苹果、香蕉、桃子、樱桃，它们的维生素 C 的含量都低的可以忽略不计的。只有个别的水果维生素 C 的含量是很丰富，像猕猴桃、草莓，还有就柑橘类的水果维生素 C 的含量很丰富。但是猕猴桃很多人是吃不惯，觉得太酸了。草莓呢又不适合于保存，买来的很快就要吃掉，但是你又不可能说天天去买草莓，不像说柑橘类的水果你买一批可以放很长时间。所以草莓不适合于说天天吃，那就柑橘类的水果是适合天天吃，是最容易通过它来补充维生素 C 的。你一天只要吃一个大一点的橙子，或者呢吃两个小一点的橙子、柑橘，那么里面含有的维生素 C 的量就可以满足一天我们身体对维生素 C 的需求啊。而且因为是生吃的，还不会丧失掉的，都会被充分的利用。另外，在柑橘类的水果里头，
它还有一些保健的物质，能够对身体起到保健作用的，能够起到预防慢性病的作用的，一些这种植物化学物质，特别是里面呢有类黄酮，已经有一些实验，还有呢流行病学的调查，就发现柑橘类里头的类黄酮能够呢有降低癌症风险的保健的作用，所以每天吃一两个的这种柑橘，这个呢是很好的一个健康的习惯。但是呢，在一些特殊的情况下呢，吃柑橘类的水果也会有健康的风险。这个呢，是偶然发现的，是在1989年的时候，有一个研究团队，他们有一个课题，是要研究说，喝酒会不会影响到那个降血压的药物叫非洛地平的这个吸收和利用，所以他们就要做一个实验，就是把这个药物放到酒精里头，然后让实验对象来服用，但是为了不让你说这个实验对象能够尝出里头的这个酒味，所以他们想到的办法呢是加葡萄柚汁把这个酒精的味道给盖过去，结果发现这些喝了这葡萄柚汁又有那个降压药的这些实验对象，他们的那个血压变得非常的低，所以他们就怀疑是不是因为那个葡萄柚汁能够跟这个降压药起这种反应。那做实验的结果发现的确如此，如果在吃这个降压药的同时喝一小杯200毫升的这个葡萄柚汁，那么跟你只喝水然后服药这个对比呢，就会发现血液里头的这个降压药的含量是喝水的那个降压药含量的5倍，所以呢这个是有点吓人的，就会把这个血压呢降得太低了，这个就是很大的健康风险了。那为什么会这样呢？那进一步的研究我发现呢，这个是因为呢吃了这个降压药之后，在小肠里会被我们人体吸收，那我们在小肠的表皮细胞里头呢有一种酶叫做细胞色素 P450， 它呢会把这个降压药给降解掉，给代谢掉，产生的这个代谢物呢就没用了。大部分的降压药非洛地平都会呢被降解掉的，只有一小部分被吸收，但是呢这在葡萄柚里头它有一种植物化学物质叫做呋喃香豆素，会把这个细胞色素的酶活性给抑制住了，这样的话你这个细胞色素就没法去降解这个降压药了，那相当于呢就吸收的这个降压药就远远的过量了。那很多的药物大概呢是市场上的药物的50%一半那样子，他们我们口服了，被我们口服之后呢都会在肠道里头被
这个细胞色素给降解代谢掉的。这样的话就是说你如果在吃药的同时呢吃这个葡萄柚的话，那么呢就会起药物反应了。这两种结果的，一种呢就跟那个吃降压药一样，导致了这个量过了；另外一种结果呢会导致药物无效。为什么呢？因为有一些药物它本身是没有效的，是要吃下去以后被这个细胞色素代谢了产生的那个代谢的产物才是真正起药效的。那么现在这个细胞色素的活性被抑制住了，那这个药物产生不了代谢产物，不就无效了吗？而且这葡萄柚里头的这个呋喃香豆素对细胞色素的这个抑制作用是不可逆的，你要等到我们细胞产生出新的细胞色素了，那么呢才能够恢复正常。而产生这个细胞色素是要有时间的，是大概要3天左右才会产生足够多的细胞色素。那也就是说，如果你3天前喝过了葡萄柚汁或者吃过了葡萄柚，那么就这3天内你吃这个药的话就都会受影响的。而且这些药是很多都是很常见的药，甚至是每天都要吃的药，除了这个降压药还有呢那个降脂药，他汀类的降脂药也会跟这个呋喃香豆素起反应的，还有一些很常见的药，镇痛解热的药比如说扑热息痛也会跟它起反应的。所以这个就很值得注意了，你在吃什么药的话都要去查一下它究竟会不会跟葡萄柚起反应。而且这里还存在一个问题细胞色素 P450 是我们细胞正常产生的一种酶，它原来的作用并不是说为了把吃下去的药物给代谢掉的，人家在细胞里也有它的正常的功能的。而且这个细胞色素也不只是说在这个肠道的上皮细胞才有的，在肝里头也有的别的地方也有的，还有正常的生理功能的。那么现在如果说这个功能被抑制住了，是不是还有别的健康风险呢？所以这就提醒我们，你这柑橘类的水果如果吃多了是有健康风险的。但是幸好是并不是说所有的柑橘类的水果都含有这个呋喃香豆素的。我刚才说市场上这些当水果吃的柑橘类的水果，它最终呢都可以追溯到柚子和橘子这两种水果上面。那这个呋喃香豆素就是来自于柚子，橘子是没有的，其他的那些柑橘类是柚子和这个橘子杂交产生的。那么它们里头的呋喃香豆素的含量就取决于说它这个杂交的产物是含柚子的成分多呢，还是说含橘子的成分多。柚子当然呢是含这个呋喃香豆素成分最多的了，那葡萄柚因为它含的这个柚子的成分比较多，所以呢含的这个呋喃香豆素也会比较多。橙子是介于两者之间的所以它含量含这个呋喃香豆素的量就相对来说要比那个柚子葡萄柚要少。那么
肝急，那就更少，甚至没有了。所以就从健康的这个风险的这个角度来说，对于肝、对于急子还有尘是健康风险是比较低的，可以比较放心的吃的。但是对于柚子和葡萄柚就要小心一些了，不要吃那么多了，因为吃多的话有可能是会有健康的风险的。好，今天的节目就做到这里，下次的节目再见。